欢迎来到女明星新闻渠道，点击订阅频道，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赵丽颖和陈伟霆的 CP 最多，有绯之后，网友们的看法发生了转变。作为观众，我们每次看剧都习惯给男女主组 CP， 期待的不是他们在一起，而是他们的形象让人动容。男神收割机就是赵丽颖，花千骨之后，赵丽颖成为了娱乐圈的流量女神，和几位男演员合作过。有人说她是男神收割机，霍建华就是她的搭档之一。还有林更新，林更新和赵丽颖是在《楚乔传》播出后配对的。《白女梦》中的林更新与当红 CP 粉赵丽颖合作，在《青云传》中，碧瑶和小凡也是一对奇葩夫妻。赵丽颖和李易峰现在回想起来还是很有魅力的。赵丽颖和陈伟霆有 CP， 虽然都是男神收割机，但是很多小伙伴都说和赵丽颖搭档过两次的陈伟霆最有 CP 感。赵丽颖陈伟霆合作《老九》《老九门》，由陈伟霆和赵丽颖主演，虽然戏份不多，但是 CP 太强了，一个很可爱，一个很帅。陈伟霆和赵丽颖的 CP 情满足了观众对帅哥美女的需求。很多人认为在赵丽颖的众多搭档中，陈伟霆 CP 最多，粉丝也最多。有绯改变了网友的想法，不少网友看了有绯后改变了看法。在看到有绯开播后，王一博和赵丽颖同框后，大家的看法都变了。赵丽颖和王一博合拍了有绯，兄妹相差10岁，很多人都认为赵丽颖嫁给王一博大了很多是不对的。上线后，大家都认为赵丽颖和王一博的 CP 比陈伟霆多。当节目首次亮相时，我们注意到有几件作品仍然存在，有绯让赵丽颖和王一博惊呆了网友，就像现在一样不利。自首播以来，周飞和谢允就圈粉不少，随着节目的播出，网友们的看法也发生了变化，觉得赵丽颖和王一博不是好演员的朋友都说很甜，很想追。33岁的赵丽颖演女生毫无违和感，23岁的王一博也不会像赵丽颖的弟弟那样出现，这个 CP 应该可以吧，同框兄弟俩都有 CP。 在有绯中，王一博和赵丽颖的戏份非常吸引人，同框看不出年龄差，让大家改变了看法。小编也很欣赏赵丽颖和王一博在有绯中的表现，这对戏 CP 已经锁定。赵丽颖的男神里，她和谁最有 CP 感？不是演员，而是剧中的角色。有绯上线后，王一博和赵丽颖是你想象中的 CP 吗？